今天艾米给大家带来一个手绘水彩猫咪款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需要用到这些工具，首先刷上一层底胶，找灯，接着用卡斯角胶白色打底，找灯，叠加上色，找灯，再刷上磨砂封层，找灯，用小笔取灰色勾勒出猫咪轮廓，接着换用浅棕色画出猫咪毛发，再用自来水笔将颜色淡化，为了让毛发更加柔和，亲们可以多次重复以上步骤。用闪粉色填充猫咪眼部，接着换用粉色画出鼻子，并将边缘淡化，再用黑色画出猫咪的嘴巴，再刷上磨砂封层，找灯，用圆点笔取黑色依次画出眼皮、瞳孔和胡子，最后刷上封层，照干就完成啦。这个款式重点在毛发的绘制，小白也可以尝试哦。